雷迪响，这是什么？我是空军团。虽然 UP 一直觉得自己非常的接地气，但是今天 UP 终于到了一个看上去高端一点的地方了。在这里感谢向 UP 提供票的这位可爱的。好基友，好了，然后完了，我刚才好像没有按。我们俩的脸要挤进同一张镜头里，好难啊！来，你往这边来，就是，哦，完了，要没电了。对，应该在很前面。来，走吧。哎呦妈呀！哇，这也太……妈呀！这是 UP 第一次来到这么高端的地方。2排，天哪，这么前面！我不想说话。团，你的手没有露出。空心团，这个画质真的好。天哪，变成蓝色的了。对，就是那边天鹅湖是。你要帮我做个印。加油，这一侧。Are you ready？ 帮助和信任我们的广大合作单位和客户朋友们表示衷心的感谢，同时也向演艺。新福迎家朝朝醉，花好月圆夕夕香。唢呐是大家非常熟悉和喜爱的民族管乐器，它的音色高昂激越，催人奋进，充满了表现力。唢呐独奏《正月15闹雪灯》是一首粗犷奔放的旋律，描绘了在元宵佳节人们上街观看花灯的热闹情景。好，下面有请青年唢呐演奏家刘丽。
中国艺术研究院硕士研究生导师，中国民族管弦乐学会副会长，原中央民族乐团副团长，著名的琵琶演奏家吴玉霞老师。好的，非常感谢朋友们热情的掌声。首先呢，吴老师为大家带来一首大家非常熟悉和喜爱的，同样也是我们吴老师非常拿手的《十面埋伏》。实现了。彝族舞曲，请欣赏。湘江。
同学。嗨。啊！你为什么一直往我后面走啊？因为想把你的美妙的身姿全都拍下来啊！好了吗？请不要拿走卡片，请取车，欢迎使用，谢谢。哎。吃土少女的日常。啊！哦，我你继续啊！哎，好。那么快走到了尽头了。我已经开始录了，你可以去，4秒、5秒。不过前面好像是红灯啊，黄灯。这个问题我已经实践了4年了。快点撞！啊，从这个。